不要来这套，中午吃我便当，现在又想睡我的床，我不会同情可怜你的，走吧。你小心感冒得肺炎呐、啊！我跟你讲，你得了肺炎，我可不理你呀、啊，你不关我的事。天哪，让我得罪了，让我得肺炎，让我重感冒，让我得罪了。哼，要不是怕你得肺炎呐、啊，我才不会让你进来。甜点了，甜点，哎，完了完了，引狼入室啊！哎，我告诉你啊，只准在这睡一晚，天一亮就给我滚，听到没有？哎呀，真是请神容易送神难啊！想不到我几十岁的人了，还会在这个小鬼手上。赶快来给我擦屁股，快点啦！